boy.前几天在Shopee 买的东西，我买了一个小锅子，就可以就是弄玉子烧的那一种。它还有送这2样东西，一个刷子，一个铲子，这个样子。是这种，第2个，这个我买的是一个便当盒，因为要开学了嘛，所以就买了便当盒。长这个样子，买了2层的，因为可以装更多一点嘛。就不管是要去做便当，或者是去外面买杂饭，然后也可以用这个。然后我刚才在书局买了一些文具，就是因为开学就是有些东西要换掉。然后我买了铅笔盒，因为我的铅笔盒已经很脏了，就看到这一个就买了。好像都是买的东西都是紫色这样。还有这个包就是放一些资料什么的。我买了这2个酒精洗手液，就是这样。就是今天的简单的早餐。今天的便当，然后我刚刚就绑了头发，我现在卷着刘海，就趁这个时间去吃早餐。然后现在要出门了，所以等一下
放学再见。然后我刚刚回家了，然后我一回到家就去洗澡，然后现在就要马上去吃午餐，等下就要补习了。然后我现在在等待着我的晚餐，这个是我妈妈昨天腌制的鸡腿，然后上面有香菇片，还有红枣，还有枸杞，我还蒸了蛋，然后加了一点花椰菜。我只想说这个真的太香了，然后我拿了香菇片，然后鸡腿，还有红枣、枸杞。我直接带进来房间吃了，因为我已经要补习了，所以就一边吃一边补习。超大片的香菇片。最后一口。现在才8点半，我就已经想要睡觉了，超级困。我在想说要做一下笔记什么的。然后我昨天本来8、9点才要睡觉，可是呢，我又拖到10点才睡觉，所以还是有点累。今天的便当就是这样子，超级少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带什么。今天的晚餐是肉骨茶，这个是我妹的油条。你干嘛啦？反正就是今天是肉骨茶。我刚刚就4点多，接近5点就起床了，然后我要早一点做一下便当，因为我怕一下不够时间。这一个是我的便当，然后这一个的话是我朋友的，这是我的。真，我现在有点赶时间，所以我就没有讲太多话，所以我现在出门了，拜拜。现在在做一个蛋卷。这是我的午餐，因为我觉得我没有很饿。在学校下课的时候，我吃了面，所以就没有很饿。我觉得我做的卖相太难看了，第一次做这个寿司，所以下一次我再试试看做多一次。虽然已经下雨了，可是我还是要做运动，因为我已经1个礼拜没有做运动了，所以还是要做运动。完成。
颗蛋黄是没有破掉的，我打的。来试试看它的味道。哇，好烫！真的太烫了，烫到舌头。我的手啊！结束，可以放饭，可以放饭了。今天的晚餐，当当，沙丁鱼。蛋黄流出来了，唉。Oh boy.今天的早餐，这个是刚刚腌制好的鸡柳。这个是刚刚的午餐，然后因为刚刚我在上课，所以就没有什么吃到，就是一口也没有吃到。然后我现在感觉好像没有什么胃口，没有很想吃东西，所以我可能会迟点再弄热回去。我刚刚休息了一下，然后就蒸热回去来吃了。现在来吃吃看。完食。刚刚8点的时候，我就看到 Instagram 有人 tag 我，然后结果是我抽中了，那个 Wonder 的日记本，我真的很喜欢这一本书，就那个很漂亮。手机，然后发呆，我就躺了蛮久了，然后就睡着了。突然想到，我想要分享一下我小时候到现在一直抱的一个抱枕，就是一个抱枕。然后这个抱枕的话，我从小时候就一直抱了，然后就每天都是要抱着睡觉才可以，不然他就觉得怪怪的。没有这种就是从小抱到大的东西，就是一个抱枕还是什么的。然后我从小就一直叫他臭臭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是就一直叫他臭臭。他就是长这个样子，他还有多一个别一个枕头套。今天要出门买菜。
以前的形状不太一样，可是味道是一样的。这是犀牛吧？应该。就是看这个巧克力的话，上面有吃过这个，我觉得蛮可爱的，而且我蛮喜欢巧克力。来试试看这个哪一个？就。试试看这个。原来在这边找了好久啊，买这个吧。我的三文鱼盖饭。完了，剩下这个味噌汤，泡绿茶。我来这个quinoa，然后可可粉，还有这个豆奶，还有这个酵母。然后刚刚我在那个巴萨的时候有买到一些绑头发的发圈，这个我觉得蛮不错的，就闪闪这样。然后还有这两个大地色的发圈，很喜欢。今天的阳光蛮不错的，很亮哦。